来去西堤大桥桥头接噶。大甲妈绕境队伍浩浩荡荡来到西螺大桥，从彰化正式迈入云林县。云林县长张立善早早抵达现场，要接教扶教，祈求平安。用一个非常诚恳的心，除了欢迎大甲妈祖来到云林县，相信大甲妈祖呢，会当予咱的乡亲士大更加平安。大甲妈绕境来到第三天，凌晨时分从住驾休息的彰化南瑶宫出发，一路往南走，沿途不少热心的信众准备免费的食物补给，限量的，一人一个而已哦。2000斤的玉米下锅穿烫再穿烫，要让信众们免费吃，排队的人龙绵延将近50公尺。2000斤的，另外还有老板为了帮父母祈福，祈求身体健康，免费提供10000份的虾饼冰淇淋。爸爸妈妈哈都80几岁的，我希望哈他可以摆。身体很好。还有热心的退役军官有感近年来军官坠机事件频传，特别开着车跟着大甲妈绕境，车顶上装设了模型飞机，在大甲妈象征保佑飞官平安。沿途绕境的队伍经过的位置，彰化县府出动消毒车，沿着大街小巷喷洒消毒水，校园巷弄都不放过。预计晚上大甲妈将驻驾在云林西螺的福兴宫，隔天将前往嘉义的奉天宫。华视新闻综合报道。华视新闻看起来，赶快订阅我们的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最新最及时的资讯要提供给你。